小火烈鸟的双腿上凝固着一层厚厚的眼睑，这可不是时尚的丝袜，而是死亡的枷锁。今天就带你看看绝地求生的火烈鸟。当火烈鸟群开始寻找新的盐碱地，无数新出生的幼鸟就要以最快的速度跟上迁徙队伍。它们必须快速奔跑，以免更多的盐会凝固在它们腿上。但并不是每一只宝宝都能达到这样的速度。一只小火烈鸟就是因为速度太慢，双腿上高浓度的盐水被烤干，结成了硬疙瘩，紧紧地包裹着它的两条小细腿。如此一来，小火烈鸟就像绑上了水泥带，别说赶上大部队了，就连走路都会变得越来越困难。而他的父母对此却爱莫能助，最后只能悲伤地离他远去。虽然被困住的小火烈鸟离大部队越来越远，但他依然努力想赶上前面的鸟群。他用尽全身力气把沉重的腿拔出来，但很快就又失去了平衡，摔倒在盐滩上。那么可想而知，接下来等待他的就只有死路一条了。火烈鸟群的每次迁徙都会有超过20%的幼鸟在危险荒芜的盐滩里死去，无法熬过艰难的生存考验。那么问题来了，火烈鸟为什么选择生活在危险的盐滩里呢？这是因为最危险的地方往往也是最安全的。盐碱滩里的水腐蚀性非常强，这就让猎狗等天敌们对它们的栖息地望而却步，轻易不敢靠近它们。而火烈鸟之所以能优雅地在盐沼里自由自在地生活，正是因为它们有着又细又长的大长腿，腿上还有一层厚厚的角质层，可以很好地抵御盐碱水的腐蚀。它们的喙同样也有着厚厚的角质层，甚至是舌头也都包裹着一层厚厚的黏膜，可以防止被盐碱水灼伤。所以高腐蚀性的盐碱湖对其他动物来说十分危险，而对于火烈鸟来说，盐湖却是它们的天堂。这种水质的盐湖虽然无法长出茂盛的水草，但却是螺旋藻等藻类滋生的良好条件，所以火烈鸟主要吃的就是这些盐湖里的螺旋藻以及昆虫、幼虫、小虾、贝类等等。那为了吃到水底的这些食物，火烈鸟又进化出了长长的脖子和一个奇怪别致的喙。火烈鸟的喙和其他鸟类完全不同，其他鸟类的喙都是上边厚下边薄，上边长下边短，而火烈鸟刚好相反，它的喙是上边薄下边厚，上边短下边长，还带个弯钩。不仅如此，嘴喙的边缘还有一排筛状的过滤板。于是觅食的时候就会头朝下，嘴会倒转，将带有浮游生物和藻类的水吸入口中，再从嘴巴边缘把水排出过滤，只剩下藻类、小虾等食物。这种过滤吃法就跟蓝鲸差不多了。火烈鸟是自然界唯一用这种过滤方法觅食的鸟类。而盐沼里的螺旋藻等食物中含有大量的虾青素和类胡萝卜素，正是这些虾青素等物质让火烈鸟的羽毛变成了粉红色。所以其实火烈鸟的羽毛本身只是白色的，在吃了这些食物之后，洁白的羽毛才透射出鲜艳的红色。而且食物越充足，吃的越多，颜色也就越红越亮。所以你看到的火烈鸟羽毛颜色深浅不一，有的白，有的粉红，有的深红，就是这个原因。于是这一身鲜亮的红色让它们看起来就像一团燃烧的烈火，因此它们被叫做了火烈鸟。而鲜艳的体色在自然界中会非常明显，很可能引来天敌。不过在盐沼地里是安全的，也就不用担心暴露自己的踪影了。反而鲜艳的体色会给其他没有找到合适盐碱湖的火烈鸟提供醒目的标识。于是种群里只要有一小群火烈鸟发现了合适的盐湖后，很快就会有更多的火烈鸟见红而来，最后越聚越多，形成庞大的红色奇观。火烈鸟就喜欢大规模的群居，毕竟在它们看来，鸟多了才安全。世界上最出名的火烈鸟聚集地是在肯尼亚的纳库鲁湖，但这一个地区就生活着超过200万只的火烈鸟，相当于全世界火烈鸟总数的1/3。于是纳库鲁湖也被称为火烈鸟的天堂。100万只的火烈鸟聚集在一起，斑斓绚丽的粉红连成一片，犹如万树桃花在水中飘动，整片湖泊都被染得通体鲜红，宛如一片烈焰蒸腾的火海。它们绕着湖边起飞盘旋的时候，就像一大片透红的云霞，直烧中天。于是纳库鲁湖的火烈鸟群也被人们称为永不熄灭的火光奇观。每年都有10几万的游客从世界各地来到纳库鲁湖，只为亲眼目睹如此壮观的奇幻绝景。在自然界里，火烈鸟通常都是极大群的在一起生活，它们只有身处大群聚集的群体之中，才会情绪稳定，进而才会安心的繁衍后代。所以在动物园里，为了让火烈鸟们提高安全感并增加繁殖意愿，很多动物园都会在它们的生活区放上一面大镜子。好了，今天就讲到这儿，空余时间再来看鱼空吧。